老人说他是来医院照顾家人的，当时他正半躺在病床上吃花生米，一不小心呛到了气管里，无法呼吸。慌乱中，他立即跑到护士站，用力拍打旁边的椅背求助。有个护士妹妹看到我说话就不行了，变声音了，喘不过气来的时候，她就来给我做一个人工这个急救。仅用了一分钟，花生米就从老人口中咳出，随后医护人员让他坐下休息，并做留观处理。记者找到了为老人施救的医院针灸康复科护师唐春兰，她说她采取的急救措施是哈姆立克急救法。首先，我们就是施救这方哈，我们的腿是要进入这个患者的这方，我们成一个弓字步，然后这个后腿是伸直的，这样子才使我们好发力一点。然后我们抱住患者，然后他的肚脐上面两指哈，我们的全眼弄到这个这儿，然后这个手握住这个儿。然后使病人前倾哈，前倾一点点就行了。然后用力哈，然后快速直到异物排出为止。唐春兰还告诉记者，如果被卡住时只有自己一个人，也有自救的方法。也是一样的全眼，然后肚脐上面两指哈，然后另外一个手握住个拳，也是要前面要上身要稍微要轻一点，然后也是连续叩击哈，要力气一定要越大一点哈，这样子。这样子力气要往那个力气是往后方走，然后这样，好就是这样子。然后还有一个方法就是我们可以靠那个椅背，然后就是这个椅子的地方，然后也是刚那个脐上两横的地方，然后这样子，然后一快速哈这样子。不过医务人员同时提醒，哈姆立克急救法根据操作方式或患者不同的情形具有一定的风险性，建议人们如果出现突发情况，应该第一时间拨打120，在做急救的同时等待救护车到来。